床，它都是两张床并在一块的。按那个中间那个就可以了。嗯。啊？没有没有。所以呢，你们就是到了旅馆就自己抽签。啊，如果你们不要抽签的话，那你们要事先商量好，看怎么样给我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案也可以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然后呢，到了策马特以后呢，因为我们要走到旅馆的时候呢，刚刚好，也就是一般我带客人走整个介绍整个策马特城市，刚好就在那条马路上，我们要把那条马路走完。所以呢，好，所以呢，我带你们慢慢走，慢慢走，行李不用管，大件，不然的话会太松，我一带到这边来。所以那个是蛮比较特别的，好，那个是比较特别的。然后呢，策马特还有什么特别？策马特有一个，你们都知道那个三角巧克力，嗯。没有，要看每天它的日出时间，我到时候会查给你们。对，我会查给你们。回来了，拍很多了，我有拍很多很多。漂亮吗？好，我来传照片给你们看。可以拿给他看看，萤幕稳住，萤幕稳住一下。我要收著作权，就会看不清。琵琶湖漂亮。所以琵琶湖也是雪水而成的吗？这是我连拍了好几团才拍到。洞爷湖啊。洞爷湖是在北海道，琵琶湖是在上一团。对。所以应该天气也不错。我们赶快用，要赶快祈祷，念力，大家一起集气。这张，直接录的，满天星星的。啊，这张有一张满天星星的，啊，直的那一张啊。有一张满天星星的、啊，那天天空是真的，连白天都一点云都一片云都没有。秋天星星比较多。对，秋天的时候。